好，这支影片来分享一下怎么用傲慢症打第二层。好，首先呢，就先嘲讽保护一下其他成员。那记得要留住进化马格的进化，因为等一下要把出血进化掉，不然被弱点打会很痛。二之一的话，就只有这个地方要注意了。那还有就是，你要再拿到第二张嘲讽，才能进到第二阶。第二阶段，不然你会被第二阶段直接打死。那我这边拿到了，所以你可以准备通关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先用掉一张进化。那这边，二之二它会有在第二个被动。那最好的话就是这个必杀只增加三个，另外两个都不是很好。如果你要挑战第三层的话，我都建议直接重刷。如果你刷到的是，减血量或者是解除争议的，好，那这边就是记得放，嘲讽。那因为我们这边马格有很多张争议，我们就直接先放了。先不用省，那傲慢大姐先放掉吧。二之二基本上你只要有嘲讽就没有什么问题，除非你抽到解正义。那解正义反正你会直接重来，除非你是没有打算打第三层，那你可以用傲慢大姐再加上两张攻击牌直接把他杀掉。哎，三张攻击牌才对。这边把马格的大绝用掉，消耗他的必杀，那放掉一些不需要的牌。那二之三的话，你需要有四张有效的攻击牌，就是你要打四段伤害，四次，一次，因为他一次最多只能打30%嘛。那你打了三次30%的时候，他会剩10%，最后一段可以打比较少些。那如果你牌还不够的话，你可以先打一段就好。那不需要这么多。声卡，你可以先用掉一张。你顶多只能先打他一段，你不能打到一半，不然他会回满血。你打到剩下的三分之一的话，他会有一个攻击 buff， 然后他会把你整队都秒杀。所以你要么一次打死，要么先打一段，后面再补伤害。那这边牌还不是很好，所以我想再等一下。反正有三星的减益效果、增益效果都打不太痛。
们还是没有拿到想要的牌，所以一样再继续等牌。好，那来了傲慢牌，可以准备通关了。那最后一阶段的话，就越快通关越好。那你如果没有把握可以直接杀死的话，你可以放下马格的嘲讽，让他去扛，这样大家都可以回血。那因为这边我可以直接带走，所以我就直接杀了。这样我们可以用最健康的血量进到第三层，比较有机会能够打三层。好，那这次影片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。